Hello，大家好，就是我 Elvis Wong。今天我们来拍《王者荣耀》什么 PK？今天我们来用送。哇，你这个。寒食木工。王师傅家。哟，对面有李白。不要笑我啦，我的 WiFi 很蛮差的，因为我家人很多人都用 WiFi，所以我还是蛮红的，很多个地方。那个对面的李白来这里要干嘛？我也不要。不会我拿红啊！很快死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没人气的家伙不值得浪费炮火。哎，出来红包！给我们 comeback 啊！看到吗？
怀疑对方就是我们。好叻啊！
抢人头。给我买鸡血刀吗？很乖。哦，对，我的命运。
slave.